大家好，欢迎来到霸财。今天呢，我们的霸财更新了软件，把一些更优秀、更好用的工具呢，都拿上来给大家。比如说，我们新上线的绝佳顶底功能。绝佳顶底功能呢，其实有一个最好的地方，就是它具有我们的文字提醒。在市场当中呢，如果有见顶的风险的时候呢，它就会提示，告诉我们未来有可能下跌。如果是阶段性底部呢，它也会跟我们讲。当然，这个绝佳顶底呢，它并不会是说出现信号以后马上就下跌，或是马上上涨。比如主龙娱乐，打开我们的绝佳顶底功能，可以发现，当出现阶段性底部以后，它后续还跌了一段时间。但是呢，在跌了一段时间以后呢，又强势反弹反转上去，这也给我们做了一个提醒，我们未必能够把买点买在最低的位置，但是呢，我们可以做到相对低点分批进仓。我们可以在阶段底部这个信号出现的时候呢，分批买入，建立我们的底仓，随后等正式反转上行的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收获了，而不会在这个位置盲目抄底。好，又或者是说，当底部来临了，我们也不知道，再往后追高。同样的，如果出现阶段见顶的话，它也会提防我们谨防见顶，未必就是说出现这个信号以后马上就是真的大顶部形成，它有可能还会再上行一段时间，再往下走。也就是说，我们一条鱼未必能吃到整个鱼，从鱼头吃到鱼尾，而只是把最核心或者是效益最高的那一部分呢吃完。好，我们再看700，在这个位置我们也可以看到谨防见顶文字信号出来以后呢，股价还上行，但是呢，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位置是615，高点是683。那么如果我们没有及时在这个位置离场，或者是我们在这个位置还在继续追高的话，一旦回落到600或者是这个位置，我们不但没有赚到钱，还有可能亏钱。所以呢，交易一定是把握某一段行情的一个相对低点跟相对高点。我们做交易只需要吃到一段最肥美的鱼生就可以了。另外一个，它还可以告诉我们，行情呢一定是有一定的一个概率性的，信号它只是作为一个参考，相对的参考能够帮助我们把握好行情结构。好，今天的学习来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